去，他是我一生之爱，最好的朋友。他去世了，因为癌症。本想看，还没来得及看的世界，就只能你。不想陷入，我在沙漠里面找不到方向，我也不知道我以后该怎么走。日复一日的，我想跟你生活到底是什么？我想去云南住几天，散散心。清爽的空气，灿烂的阳光，还有无比奢侈的好天气。我来这儿就是想找个没人认识我的地方，认认真真的当个没用的废人。鱼和熊掌都要。